八間供天公司和電訊管理局舉行會議，談判一度進入膠着狀態，雙方各執一詞，但大約在六點左右，本澳部分的住宅已經可以恢復接收電視信號。而正在廣州訪問的行政長官何厚華就回應部分供天停播事件的時候，希望不要將澳門市民作為籌碼。劉正報導。按照政府在会议上面提出的要求，即使供天信号可以恢复，以后亦都不可以再有数码高清信号，否则就属于违法。有供天公司表示，这样做只会逼到他们没办法再经营。我这是做回这种业务而已，他说不行，这个来讲你们要保持旧时是怎样，如果旧时是怎样来讲，客户要我们落，我们落不到。第二间公司譬如有间同有線 合作的，他可以落的，即是叫我們不能經營。而電訊管理局局長陶永強就再次強調立場。當然我們在，正如我們在會裡面也都是向供天公司也都表達了我們的立場。由於現時一個這樣停播已經對社會造成一個很負面的情況，我們也都強烈要求供天公司方面配合，盡早將他們的信號回復，將這個轉播是繼續提供給市民。而關於屬回專營權的問題，陶永強就強調政府做任何事都會要經過審慎的考慮。稍後約在六點鐘左右，供天公司表示由於戶外的雨勢稍減，搶修的工作得以順利進行，本澳部分的住宅已經可以恢復接收到電視信號。澳門電視台記者劉靜報道。